据多家外媒报道，希腊首都雅典周边山林野火，目前最新死亡人数已经增至74人，受伤人数接近200人。就在昨天，搜救人员在滨海度假胜地拉菲纳地区的马地镇发现了一个无比惨烈的画面，来自同一家族的26名成人及儿童相拥而亡，而他们与能够逃生的海边相距不到30米。图据欧洲新闻。据每日电讯报报道，强风助长的火势焚毁了房屋和车辆，对雅典近郊的马地镇造成灾难性破坏。救难人员在一处地点发现26具成人和孩童的遗体，事后发现死者全都来自同一个家庭，且死前最后一刻还紧紧拥抱在一起。人们逃到海滩躲避大火。图据每日电讯报。希腊红十字会表示，该家族试图逃往海边避难，却没能及时逃出火场，最后被大火困在一块空旷地带，绝望之余彼此相拥，最终全数罹难。他们找到了求生路线，但是遗憾的是，他们没有成功的赶在山火追上前逃往海面。在看到死亡降临的时候，他们本能的选择了拥抱在一起。希腊红十字会负责人尼斯科表示，希腊首都雅典周边山林野火。图据每日电讯报。当地居民抱着孩子看着房屋被烧毁。图据每日电讯报。路透社报道，许多人为了逃离高温而逃向海边，甚至还有人跳海逃生。光在沙滩上就有700人被希腊海岸防卫队和投入救援的私人船只救起，另外还有6具遗体被打捞上岸。这是圣经中末日降临一般的灾难。希腊内政部长帕诺斯说，凶猛的大火一直延伸到城镇，这意味着人们逃离的唯一安全方向是大海。数百人最终在当地的渔船上获救。一名女子从被烧毁的车中逃出。图据每日电讯报。图据欧洲新闻。希腊政府发言人表示，海上的救援行动正在持续中，目前暂时不清楚还有多少人失踪。希腊总理齐普拉斯 Alexis Tsipras 宣布希腊进入为期3天的全国性哀悼，并表示这场大火是无法用言语形容的悲剧。红星新闻记者迪加奇编译报道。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